傻鸟，大傻鸟。我没说你，你也别艾特你朋友，但他看到了肯定会先艾特你。哈哈，鲸头冠，动物界的奇葩，鸟类中的二哈。经常发呆是他的日常操作，偶尔的日常操作也是发呆，因为他的呆与傻，成功的把自己混成了濒危2级保护动物。玩归玩，闹归闹，吃饭最重要。在动物园里有人投喂，那是衣来伸手，饭来张口，在外界就不一样了，自己动手，结果却叼起来了一根木头。别人喝水可以润喉，他喝水变成了漏斗，哈哈。鸟中的二哈并非浪得虚名，来看鲸头冠的表哥棕熊。天苍苍，野茫茫，大千世界真迷茫。人类的迷茫归迷茫，棕熊可不这么想。走过南，闯过北，厕所后面喝过水，还被皮筋弹过腿。一熊还带着2娃，熊生已经过半，那就活出个熊样，该潇洒就潇洒，能快活绝不含糊。快活过后的棕熊严重感受到了体力不支，决定下山找点吃的，还偶遇了交通全靠走，通讯全靠吼的土拨鼠。荒郊野外，鼠辈瞎叫，棕熊的离开又到了土拨鼠的欢乐时光。它们不仅会叫，还会跳，像这样。是谁